Hello，欢迎大家和我们一起疯玩，我是刘哥。今天是2024年的2月9号，我们这边的话，加拿大的话是大年夜吧，然后的话，中国的话已经是年初一了。我在这里呢，代表疯玩啊，包括我和乔姐啊，乔姐在中国现在吃香的喝辣的，我们一起祝大家朋友们新年快乐，龙年吉祥。今天的话呢，我来 Calgary 的那个牛仔节公园，包括我身后的那个 BMO Center， 在这边的话来参加一个2024的卡尔加里那个船艇吧和那个户外的一个展。这个地方大家看一下啊，这个后面现在也是在建，就是夏天的话卡尔加里牛仔节的场地之一。大家如果对那个牛仔节的这个视频感兴趣的话呢，这边有那个链接啊，可以去看一下。接下来我们就到那个展里面去吧，到那个船艇跟那个户外展去看看。这里就是卖票的地方，我们去买票。好了，拿到那个票子了，然后我们进去了。Hello， 碰上老朋友了。右边都是大船，然后这边的话西斗。大家可以猜一下这个船大概多少钱？我们看一下啊，这个船颜色还是很那个的，非常的那个，怎么说，拉风吧。说实话，我是不会买这个样子的船的，这个颜色太那个了，珠光宝气了。So you don't have the idea how much is it? No, well, we have 28 of them, right? Oh, okay. And they're not all the same price. It's different depending on gel coat and whatnot. So that one for the show, $179. Okay, thank you. 从外形看，这些船好像没有太大的什么新颖啊，太多的新颖，可能就是涂料上面。现在这个算比较高档的那些豪华船，那个涂料都做得非常的好，你看。但是如果撞一下、擦一下的话，是不是会很心疼？然后修起来，我估计也是比较花钱的吧。哦，这是钓鱼船了，可以海钓了吧？应该。这240，太酷了，这应该是海钓船。这还有几台房车。这个是海钓的啊，看着挺给力。哎，这个船蛮有意思的嘛，这个是什么船？这个颜色也很。这好像像仿木头的，好像是吧？橡胶的，像仿木的。这是钓鱼船。钓鱼船带的弹云器。Garmin 的这个电动的 Trolling 那个马达，都是蛮常规的配置。这后面有那个电动的那个卷线器了。这个东西是吧？这边有一个，这海钓的时候就人拉是拉不动了哈，用这个卷线器来，这个船还是可以的。波特姆林，这个颜色蛮漂亮的。
这个是迷彩的，这看着很脏啊，感觉太脏了。这船还没出去，这新船看着像旧船。这有 TV， 电动车也有，电动自行车。这是用来抽奖的。我等会儿也去填一张，说不定就中了呢，对不对？看这个大的，还有不知道这个还是个小的，大家看这个小的，才这么一点点，小朋友用的，也是电动的啊，这好玩。哦，这里看底下那条马绳。它脖子上面。哇，这大蜘蛛。这是 rose hair， 这个是。哇，这是 scorpion 蝎子。蝎子，这个是真的假的？这是真的吗？It's the real one? Yeah, it's a green one. Yeah, I guess. 哦，这个很漂亮，这个颜色。这是蜥蜴啊，这有只很小的。对这个颜色我实在是不敢恭维啊！这哪个设计师设计这个颜色？太难看了，感觉。为什么都是这种颜色？是我的审美落伍了吗？这个钓鱼船不错，这个坐的人也可以有，起码可以有4个人可以坐。然后的话呢，它边上还有那个这种位置，应该也是可以坐人。两边的话，有可能也是可以坐人。不过要看它的核定是多少。挂机，这挂机哇，150匹马力的非常的 powerful， 这不错啊，这船可以。哇，这个是比较小型的。后面还有2个位置啊，这个蛮有意思的。这边都是西朵。车顶帐、凉棚、油箱。这个车顶帐，它里面的那个做的那个抽屉，厨房，这可以放那个炉子啊、水池啊，那个砧板。里面有电源啊，什么冰箱、电源那套东西。这有个洗澡的这个，我们看看里面怎么样。这个都可以 DIY 自己做，没有问题。
啊，这是另外一个，这是算是那种硬顶的。然后这边上，这个是后面那个装的那块板啊，这是用的液压的支撑。这些东西都比较常见吧，现在非常的 popular。哦，小朋友拖家带口都来参观，从小熏陶。我觉得这个钓鱼船是介于那个快艇跟钓鱼船两者之间，因为它这个甲板呢比较深一点，相对来说，这个包括这里你看驾驶室这个挡风玻璃什么，跟那个快艇非常的像，所以说相对来说呢，舒适度什么会好一点。啊，驾驶座在这儿，然后的话呢，后面还可以装2个椅子。这个不错，这个船看着可以，而且颜色什么各方面都不错。这个不错。来看价格，看一下价格，5万多加税。好，我们到 deck 上面去看看。这是刚才那只船。好，我们现在来个扫描，这是全场基本上是制高点。今年的规模非常的小，过去每年的话有好几个展厅，但今年的话这里只有一个展厅，看来大家日子都不好过啊。跟那些大船比，这些就是玩具了啊，小玩具，冲锋舟。搞这么多抽屉，这可能什么干活用的，肯定不是中药铺。抓药，这是一个小的那个 camping 的一个东西啊，很可爱，小关小很可爱。这只能一个床了里面。啊，这个 camper 比较大。哎，这个看着不错，我来爬上去看看。哎，嘿，好，这个先看这边啊，这边是那个厨房什么的，应该是。右边这是个冰箱，应该是个冰箱，2个冰箱，小会客厅餐桌。这是床。这个 camper 尽管小，好像不管怎么样，五脏俱全呐。我们来看看这个缺了啊，这不错啊，这一块区域，厨房的区域上面有厨，啊，那床你看肯定是放在边上，平时罩起来的。床，这里边很大一块空地啊，估计是可以放一个 ATV 什么的，可以放东西。哦，小朋友在射箭。哟，这打中这个还有点难度哎。小朋友钓鱼。Me on the left side of the face. The top 2 canine teeth caught me on either side of the eye. Like this. And with one quick bite, she removed the whole. 这边的话都是跟那个打猎有关的一些摊位。哦，这边橡皮，这边都是刀。
还有人在练呢。哦，这能甩这么远，很有水平。好了，我们基本上都1个多小时吧，逛完了，准备回家。